如果我们能在 OD 屏幕上找到关于伊斯兰教的足够答案，那么它将成为真理之人的武器和导弹，摧毁其自身目标。它不仅能很好地履行成员和祭坛的职责，还能满足国家对宗教的各种需求。只有在 DOD 的屏幕上，你才能找到对伊斯兰教提出的所有质疑的充分而令人信服的答案。这将成为真理之人的武器和导弹，能够自动锁定并摧毁目标。它不仅会以最佳方式履行讲坛和清真寺的责任，还将满足传播宗教的所有需求。其屏幕发出的光芒将驱散误导与黑暗的浓雾，让他们无处遁形。在传教和捍卫宗教的过程中，将会在对圣洁的先知穆罕默德（愿主赐他平安及其家族）之爱的庇护下进行。这个与伊斯兰著名学者紧密相连的平台，不仅仅是一个普通的平台，更将成为承载着对真主和其使者（愿主赐他平安及其家族）之爱的圣杯。虽然现代社会在知识的广度上取得了巨大成就，在先知穆罕默德（愿主赐他平安及其家族）之爱的庇护下，我们与学者坚守信仰，对抗社会虚假与污浊，以至于正信之人连呼吸都变得越来越困难。有时，无神论和自由主义的鼓吹者们，仿佛在伊斯兰的躯体上不断挥舞着他们的刀剑和剑矢；有时，什叶派极端主义和哈瓦利吉派的毒蛇张开毒牙，咬噬着正信之人；还有时，犹太教和基督教也在对伊斯兰进行攻击。真信之人面临着越来越多的挑战，无神论、自由主义、极端主义和异教势力不断侵蚀伊斯兰信仰，使怀疑和背离日益加剧。而那个敢于挑战异教体系的小鸟，名为 DOD， 即宗教防卫 Defense of Deen。它将用伊斯兰的真理净化周遭的环境，让正信之花绽放。它将致力于弘扬爱、培养、社会交往、伊斯兰商业和品格塑造。真主的仆人们，穆斯塔法的追随者们，圣门弟子和圣意的挚爱者们，圣贤的痴迷者们，请成为这条伟大道路的行者吧。关注我们，分享我们的内容，加入这个使命吧，因为这不仅仅是我们的使命，现在也是你们的使命。